宋光军早上怕不是拉了坨大的，这体重怎么从40千克直接干到37千克了？这怎么还减上肥了？是因为去室外因为太胖爬不到小树上而郁闷了吗？还是因为太胖上不去小床，被姨母忍不住笑出了声的原因？这怎么还管理上身材了？这让爷爷看了又要心疼了。辉宝爬不上小树，爷爷看到后的第一反应不是直接笑出声，而是不断鼓励辉宝，还试图替辉宝寻找方法，让辉宝不要灰心，下次再试。그래 방법을 찾았어. 호이도 방법을 찾은 것 같아. 그렇지, 옆에 나무를 이용하는 거야. 아이, 못 올라가겠어. 호이 잘했어. 내일은 올라갈 수 있을 거야. 내일은 올라갈 수 있어. 이제 대나무 많이 먹어야 돼 이제. 而老宋头看到了，则开始研究，是不是因为这个小亮台摆放的位置不行，是不是还可以改进一下小亮台。从不会去说辉宝体重的事儿，虽然辉宝听不懂胖是什么意思，但爷爷们却怕辉宝听到心里去。而辉宝这里体重突然的下滑，让爷爷们也很迷惑，甚至有些心疼。姨姨们反安慰饲养员，猜想这一定是辉宝早上趁测量体重前拉了坨大的，给爷爷和姨母开了个玩笑。不过今天姨姨去看瑞宝辉宝时，这姐妹俩体型对比，果真看不出谁大谁小来了。辉宝这4斤青团可真管事儿啊！今天白天，江爷爷终于给姐妹俩把那期盼已久的室外通道门打开了。玩开心的瑞宝辉宝，下午回到园区后就很听话。果然，小孩子是最容易满足的。下午时，瑞宝和辉宝一左一右的陪在妈妈身边，爱宝则爬在独木桥上守着姐妹俩。一会儿，爱宝突然想吸熊了，爱宝走到了离自己最近的瑞宝身边。瑞宝察觉到妈妈过来后，下意识还用手挡了一下。爱宝对瑞宝讲：“你挡有用吗？你挡是没用的。”还没等辉宝再次开口说话，辉宝就从小亭子上掉下去了。辉宝掉下去后，瑞宝这时又爬上来了。这时候可看出有2只熊的好处了，那就是玩丢一个还有一个。这时突然通道门开了，爱宝和瑞宝神同步的起身查看。激动的瑞宝起来后，想从小亭子上翻下去。爱宝看着自己这没脑子的傻闺女，这傻行为，立马就给瑞宝拉住了，制止了瑞宝的这一举动，让瑞宝赶紧上来。提醒完瑞宝，爱宝这里就往家走了。但这时通道门又关上了。爱宝走到奶爸的门口，给奶爸敲门，瑞宝则负责守着通道门口，做收妈妈之力。通道门一打开，瑞宝就第一时间跑进去了。接着是爱宝，辉宝这里从刚才不小心摔下小亭子后，就一直在小亭子下面躺着没有动，给姨姨们演绎着从哪里摔倒就从哪里睡一觉的心灵鸡汤。辉宝回过神来后，发现妈妈跟姐姐都走没影了，这才赶紧跟上。大小姐驾到，通通闪开！爱宝对待自己孩子喜欢的时候是真喜欢，嫌弃的时候也是真嫌弃，就是这样的爱憎分明。爱宝讨厌姐妹俩时，恨不得给姐妹俩直接摔个屁了，亦或是直接送出去，问奶爸要不要，要的话直接拿走。以前揍福宝，好歹都给福宝头上安个理由，现在揍瑞宝辉宝，统一称为是教瑞宝辉宝防身技能，同时从小给姐妹俩施展威压，让他们分清大小王，这样姐妹俩长大后就只会害怕自己。因为以前福宝时自己单挑福宝，福宝始终都是打不过爱宝的，现在不一样了，姐妹俩团结起来，爱宝就吃不消了。所以趁姐妹俩还小，能多揍一顿就多揍一顿，以后就不一定谁揍谁了。况且姐妹俩现在就有试图反抗的苗头了，再加上现在人多了，有时姐妹俩真犯错了，爱宝还容易搞混。平时鬼点子最多的辉宝打不过妈妈，转头就打姐姐。辉宝揍瑞宝时，刚好被江爷爷看到，江爷爷来到姐妹俩身边，试图拉架。但是天不怕地不怕的辉宝，还敢当着爷爷的面揍瑞宝。爷爷试图让瑞宝反击，眼看瑞宝文文弱弱的，江爷爷直接上手，拿着瑞宝的小手帮瑞宝揍辉宝。江爷爷一顿操作，非但没有赶走辉宝，辉宝这里反而给瑞宝咬得更狠了。这次江爷爷感觉自己是帮了倒忙，之后就没再见江爷爷主动拉架了。姐妹俩之间的事情，还是让他们彼此解决吧。而爱宝喜欢瑞宝辉宝时，也是真喜欢，简直像是要给瑞宝辉宝揉进自己的骨子里。姐妹俩经常讲，妈妈的爱容易让人窒息，真是爱的时候爱到底，打的时候打过瘾。真羡慕江爷爷这种能够在工作之余还可以出去参加各种职场外的一些活动，来宣传自己所饲养的动物的工作啊，这真是给他们的工作热情拉满了。像江爷爷最近还受邀参加了我国驻光州总领事馆举办的庆祝我国成立75周年的招待会，这真是给爱宝乐园找满。同时江爷爷的每次出现都自带宝家光环，也是进一步对大熊猫宣传做贡献。宋爷爷曾发文讲到，
让自己的动物感到幸福的同时，就是自己要先幸福，能在一个其乐融融的大家庭里一起工作，这也是人生感到幸福的一个很大关键。江爷爷作为熊猫界的主管，就经常起带头作用。江爷爷的妻子擅长烘焙，江爷爷就经常将妻子制作的蛋糕给同事们分享。当瑞宝、辉宝出生时，江爷爷不会只关注于乐园的那点资源，江爷爷自己自费用心的为瑞宝、辉宝制作了4个荞麦枕头，并且还会将自己农场里的种植的绿色瓜果带给宝家。这个农场并不属于爱宝乐园，而是江爷爷私人的。江爷爷想带给瑞宝、辉宝的并不只有这些，而是因为瑞宝、辉宝是动物，他们只能吃些这种东西。就像江爷爷曾说自己最想干的事情就是跟乐宝去喝烧酒，像兄弟们之间那样探讨自己对人生的规划和人生的理想。而饲养员们一直保持着这种放松且幸福的状态，也是在潜移默化地影响着他们所照顾的动物。而宝家成员能每天这样无忧无虑、快快乐乐地生活着，2个爷爷这种快乐的精神状态也有着很重要的作用。辉宝是真坏，瑞宝爬树，辉宝在上面偷偷咬瑞宝的手，这让瑞宝不得不放弃攀爬小树，从树上重新爬了下去。江爷爷眼看宋光军为难他的江小瑞了，直接第2天二话没说，给江小瑞开辟了条新的路出来。这下姐妹俩就可以分2条路上树了。为了姐妹俩能愉快的在室外园区和室内园区玩耍，也是操碎了心。老宋头这里今天在室外园区看着小树上的亮台，又研究上了。每次老宋头眉头一皱，园区下周就会出现新的东西。而此时室内园区的瑞宝、辉宝又在吵着去室外园区了。自从瑞宝、辉宝能去室外园区后，爱宝这里感觉带娃真是越来越累了。以前姐妹俩没去过室外园区还能糊弄糊弄，现在不行了。现在瑞宝、辉宝说室外园区也有他们的一份。不过对于姐妹俩下班回家的工作，还得让爷爷们来。爱宝今天一到下班点就回家了，提前比姐妹俩回去一会儿，也能独自享受一会儿清静。而姐妹俩则在园区根本不想回去，江爷爷只能来园区理火，因为圣希阿姨在通道门口都快哑了。江爷爷来到园区后，先是给小滑梯上的辉宝哄了下来，一旁的瑞宝坐在小树上仰头看着爷爷和妹妹。瑞宝的小心思细腻着呢，虽然瑞宝小，但瑞宝什么都懂，看到爷爷只跟妹妹玩不跟自己玩，指定是又吃醋了。不过辉宝这里从小滑梯上下来后，并没有跟上爷爷，而是爬到小树上找姐姐去了。现在瑞宝、辉宝下班又成问题了。此时爱宝在室外玩完，正准备带着姐妹俩回室内，走到门口发现还少了一只，又掉头走了回去。现在爱宝的任务就是给姐妹俩一只不落的全带回去。今天爱宝出门时嘱咐了姐妹俩要听自己的话，让其知道什么时候该放松到处玩耍，什么时候不能乱跑，要紧跟着妈妈，跟着大部队。爱宝给另一只带上后掉头走了回来，辉宝让妈妈和姐姐走前面，自己负责断后。这一家3口真是越来越有画面感了。瑞宝、辉宝在室外开心的同时，2个爷爷时隔半年再次来到了望福石上。不过望的不再是福，而是瑞和辉。2个爷爷轮班，135江爷爷来，246老宋头来。姐妹俩整齐的回家后，江爷爷又偷偷来到园区，悄悄观察了一下姐妹俩。姐妹俩在室外属实玩累了，回到家后就爬到树上睡觉去了。但爱宝这里好像没有逛好，因为爱宝在室外大部分的精力都用来带娃看孩子了，自己没有得到充足的放松。爱宝又来园区来回转了数圈，爱宝转了几圈后又饿了，来到了小亭子上，给瑞宝、辉宝树上竹子抽了几根下来，给自己垫了垫肚子。这时马上就要到下班点了，所以爷爷们还没有再次来给爱宝放新竹子。爱宝吃完竹子后，很快爷爷就给通道门打开了，爱宝走回了家。这是姐妹俩第一次独自去室外。爱宝回去后，江爷爷等不及的来到了园区，给姐妹俩检查身体，看看姐妹俩有没有在室外园区受伤。此时小滑梯上的辉宝心里对室外园区还是念念不忘的。辉宝看到爷爷走后，又想悄悄溜去室外园区，但通道门没开，加上门口比较黑，路都没走到头，辉宝就害怕的溜了回来。瑞宝这连续2天主动下班，都让老宋头有点不适应了。瑞宝这在通道门口站起来四处观察的样子，分明就是个小孩嘛，这让一旁的爱宝都看恍惚了，心想瑞宝怎么跟奶爸们一样2条腿走路了。今天下班点到了时，爱宝听到了外面引导员姨姨疏散游客的声音，一下子就坐了起来，然后分别看向了通道门口和奶爸门口。这时爱宝看到调皮的瑞宝在自己身后爬树的模样，这不让自己省心的样子，让爱宝更坚定了自己想回家的心。爱宝给瑞宝从树上喊了下来，然后便走下了小亭子。被喊下树的瑞宝没事儿干了，
只能去给爱宝添乱。爱宝走到通道门口，喊奶爸给自己开门时，瑞宝像疯了一样在园区四处跑跳，释放着自己最后的那点体力。爱宝喊一声就回到自己的通道门口看看，喊一声就回自己的通道门口看看。爱宝来来回回看了2次，爱宝的样子让瑞宝都为此感到着急了。瑞宝直接在通道门口站了起来，心想这怎么回事儿？自己好不容易想主动下个班了，老宋头这里怎么还掉链子了？急得瑞宝又围着园区跑了一圈。等再回来时，通道门便打开了。瑞宝挤到妈妈身前，想要做第一只回家的大熊猫。而与此同时，辉宝这里还在树上呼呼睡大觉。姐妹俩这时而性格一样，时而性格不同，给爷爷们带娃体验感直接拉满。难得瑞宝今天想主动下班，辉宝这里也没让爷爷和姨母催，就直接回去了。因为爷爷跟瑞宝、辉宝讲，只要姐妹俩听话，以后天天让瑞宝、辉宝去室外玩耍。